內地和香港導演聯合執導的電影《長津湖》票房大賣，打破了30多項中國影史的紀錄。這套製作出色的戰爭片幕後功臣之一，來自貴州的最強大腦貴安超級計算中心，影片的後期製作都在這裡完成。每秒1.3億億次是貴安超算中心提供的算力服務。一部普通電腦製作一出 3D 動畫電影的特別效果需要幾年才完成，但是放在貴安超算中心只是需要3個月。貴州是中國最早發展大數據產業的省份之一，這裡遠離地震大，氣候涼爽，電價低廉，是發展大數據產業的優勢。2014年貴安新區成立到現在近10年間，有多達11間超大型數據中心陸續興建和落成。2022年國家東數西算工程啟動，貴安新區更加成為國家數據中心集群之一，大數據對當地的經濟增長貢獻率佔40%以上。貴安新區因地制宜，在數字經濟的新跑道上勇於創新，發掘商機。全新感受，当代中国。